10月15号是一年一度的清洁队员节，为此呢，新北市的环保局特别选在今天举办绩优清洁人员表扬活动。三重区清洁队手拿感谢状，愉悦心情全写在脸上。为了慰劳清洁队的辛苦，新北市长侯友宜亲自颁奖给百位绩优清洁队员，感谢他们坚守岗位。今天特别借清洁队员节日，来谢谢我们最辛苦的清洁队的伙伴们，因为今年碰上疫情、风灾、猪瘟，在这么大大小小的这么多的灾难当中，清洁队员扛起了所有的责任。疫情期间，垃圾量增加3到4成，但是清洁队员守护环境整洁，从不含苦。碰上确诊足迹，他们也立刻启动清消作业。拿着消毒枪全面喷扫，就是不要让病毒躲藏在任何一个角落。疫情严峻时期，全民戒备，清洁队员更扮演重要的角色。才能拥有日常又干净熟悉的街景。新北5300位清洁队员要扛起402万市民的环境卫生，实在不简单。无论是刮风下雨，或是疫情来袭，清洁队员都站在第一线为民服务，说他们是守护环境的英雄，当之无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